嗨，大家好，是娟牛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今天我将带领大家进行一次双子座星月的冥想。在这个特殊的时刻，我们将利用双子座星月的能量来源对立，找到内在的神性。当你准备好的时候，请找一个安静的、舒适的地方，让自己安静地坐下来。双手轻轻地放在双膝上，背部挺直，轻轻地闭上眼睛。我们先做几组深呼吸，来感受自己的身体。深深地用鼻子吸气，感受新鲜的空气充满你的肺部。想象这一股新鲜的空气带来的能量，滋养着你每一个细胞，然后缓缓地用嘴巴呼出，感受所有的紧张、压力，随着呼气一同流出你的体内。再次的深呼吸，这一次吸气可以更深、更长，让平静和放松的感觉渗透你的全身，从头顶开始。想象这份平静如同温暖的阳光，逐渐扩散到你的脸部、额头、眼睛，放松每一个肌肉。慢慢的，我们将这一份放松感向下流动，经过你的脖子。感受脖子上的紧张被温暖的能量所溶解，你的肩膀也变得轻松起来，并且所有的压力都被释放掉了。随着呼气，肩膀上的负担也慢慢的消失，放松的感觉继续往下，经过你的手臂，到达你的手指，想象每个手指都变得轻盈，所有的紧张都随着呼气而消失不见。再一次的深吸一口气，感受这一份平静，进一步的深入到你的胸部和腹部。你的心脏在平静的节奏中跳动，腹部也随着呼吸缓缓的起伏。感受这一份平静和温暖，在你的体内扩展开来，带来深层的放松。现在，这份放松感继续的往下流动，经过你的腰部、臀部，将所有的压力都释放掉，感觉更加的轻松和舒服。你的大腿、小腿逐渐的变得放松，感受到每一个肌肉都在慢慢的松弛。最终，这份放松感到达你的脚踝、你的脚趾。你可以想象，每一个脚趾都变得轻盈，所有的压力和紧张都随着呼气而消失不见。整个身体现在处于完全的放松状态，温暖的能量从头到脚趾，让你感受到深层的平静和舒适。每一次的呼吸，都将这一份放松和平静进一步的加深，感受到沉浸在这一个深层的放松状态当中。你感受到心灵和你的身体达到了和谐的共振。现在，你已经准备好进入更深的冥想。
但是我内在的智慧和内在的神性，在这个双子座新月的时刻，让我们一同在心中设定一个清晰的意图。我愿意超越二元对立，并且找到内在的自由与和谐，发现内在的神性，并且想象这个意图就像一颗种子种在你的心田，准备在新月的能量当中茁壮成长。请你保持均匀的呼吸。二元对立是我们生活中常见的一种旧有模式，它将世界分割成为一个对立的两极，例如有好有坏，有对与错，有成功与失败。这种分裂的思维往往会让我们陷入矛盾和冲突之中，并且容易导致自我贬低、自我批判。当我们过度依赖二元对立来看待世界时，我们会忽视事物的复杂性和多样性，没有办法真正的接纳自己，理解他人。在内在深处，二元对立制造了许多不必要的分歧，让我们感到了困惑和痛苦。它就像一道无形的屏障，阻挡了我们内在的智慧与爱的连接，使我们难以看到生命中的和谐与平衡。二元对立的存在让我们无法真正的与内在的神性相连接，没有办法完全的接纳自己。破除二元对立并非简单的去除对立的两极，而是学会融合和统一。我们需要看见两极之间的连接，理解对立面之间的互补和相生。只有当我们超越了二元对立的限制，我们才能真正的感受到内心的自由与和谐，找到生命的真正意义。超越二元对立意味着认识到所有的对立面实际上是一体两面，好与坏，对与错，成功与失败，其实都是同一事物的不同表现形式。我们需要理解和接受这种一体性，从而看到事物的全貌，而不是仅仅局限于它的某一面。这种理解让我们能够更加的包容，减少对他人和自己的批判。现在我请你想象一股温暖的光芒从天而降，缓缓地笼罩在你的身上。这光芒充满了智慧与爱的能量，柔和而有力，温暖而安定。它像晨曦的阳光，带着无限的慈悲、温暖和爱，轻轻地触碰你的肌肤，渗透到你的身体，深深地进入你的内心。感受这一股光芒在你的头顶汇聚，慢慢地向下流动。当它流过你的额头、眼睛，所有的疲惫和紧张都被溶解。当它继续往下，温柔地穿过你的脸颊、颈部、肩膀，带来无限的舒适和轻盈感。这股光芒充满了爱的能量，无条件的爱地包围着你。当它达到你的胸部时，心中那些沉重的批判
和贬低逐渐地被溶解，就像冰雪在阳光下融化，你感受到一股前所未有的轻盈和自由，心灵变得更加的开阔和平静，光芒继续往下流经你的腹部和腰部，带来深层的放松和治疗，它溶解了所有的紧张和不安，让你感受到无限的安宁和稳定。随着光芒的流动，你内在的那些对立的想法已经逐渐的被化解，二元对立的屏障慢慢的消失，当光芒达到你的腿部和脚部时，你的全身都被这一股智慧与爱的能量充满，所有的自我批判、自我贬低都会被温暖的光芒所带走，取而代之的是一种接受和成长的能量。这种能量就像春天的新芽，带来无限的希望和生机。现在，请你感受这一股光芒，在你的内心创造出一个和谐的空间。这个空间充满了平静与自由，是一个没有对立和矛盾的地方。在这个空间里，你感受到内在的和谐与统一，你感受到真正的自由与平静。你的心灵在这个光芒当中得到了净化与升华，并且慢慢地找到了内在的神性力量。这一股光芒不仅仅停留在你的内心，它也延伸到你的周围，形成一个保护你的能量场。这个能量场当中充满了爱与智慧，帮助你在日常生活中持内在的平静和和谐，感受这份光芒的温暖和力量，将一直伴随着你，支持着你，指引着你。现在你完全沉浸在这一道光芒的怀抱当中，感受到深沉的宁静与和谐。这是一个充满爱、充满智慧的空间。你在这里找到了内在的自由与平静，并且与你的内在神性深深地连接在一起。双子座星月代表着沟通、灵活性、好奇心和多样性。想象这些星月的能量就像微风一样轻轻地吹过你，轻轻地抚摸着你的肌肤，激发着你内在的潜能。这微风充满了双子座的活力和智慧，带来了无限的可能性，让你的心灵充满了探索的渴望和对未知的兴奋。请你感受这一股双子座的能量在你的体内开始流动，就像清晨的露珠一样滋润着你的心田，带来新的视角和创造的灵感。这股能量轻柔而坚定，帮助你打破了旧有的限制，释放了所有的束缚和障碍。它鼓励你勇敢地迎接新的机会和挑战，并且以灵活和开放的态度面对一切的变化。这一股双子座星月的能量不仅提升了你的沟通能力，让你更加清晰地表达自己的想法和感受，同时也增强了你的灵活性，
和适应能力。无论面对什么样的情况，你都可以轻松应对，游刃有余。这就是双子座星月宇宙能量赋予你的智慧与力量。你感受到这一股能量在你的体内流动，像涓涓细流，持续不断地带来无限的活力和创造力。你感到了内心充满了动力和热情，你渴望去探索，发现更多的可能性。这股能量让你变得更加灵活多变，充满好奇心，并且敢于打破常规，追求创新和突破。所以现在请你在心中说出以下的肯定句：我是沟通的使者，我能够清晰地表达自己，并且理解他人。我是灵活的，我能够适应各种变化和挑战。我有好奇心，我渴望探索和学习新事物。我是多样性的存在，我拥有无限的创造力和潜力。我就是双子座星月的能量，我拥有沟通、灵活性、好奇心以及多样性。慢慢地将这一些能量更加地深入到你的内在，为你带来无限的可能性与成长的机会，并且感受这一股宇宙能量在你的体内充满，带来深层的平静与无限的动力，并且让这一股能量引导你，带领你走向一个充满智慧、爱与创造力的未来。你拥有无限的潜能和力量去实现你的梦想和愿景，在这一股能量的指引下，深入你的内心，找到那一个最纯净、最真实的部分，那就是你的内在身心。它充满了无限的爱、智慧和力量。感受这一份神圣的连接，感受你与宇宙的深层连接。这一份连接让你感受到了无条件的爱和无限的力量，让你能够更加开放和包容的态度面对生命中的一切。所以现在将你的注意力慢慢地带回当下，我们感受这一刻的平静与美好。你不再被过去的悔恨或者未来的焦虑所困扰，你完完全全地活在当下，享受这一刻的平静与充实。我们感谢宇宙，感谢双子座星月的能量对你的支持和指引，我们也感谢我们自己，把时间与自己相处，并且慢慢地将注意力回到你的呼吸上。我们做三组深呼吸，来感受自己完全回到当下的环境当中。深深的吸气，缓慢的呼出，再来一次深深的吸气，感受气体充满身体，缓慢的呼气，再来一次深深的吸气。当你准备好的时候，动一动你的手指，动一动你的脚趾，然后缓慢的吐气。现在轻轻地把眼睛睁开，并且伸展一下身体，微笑地面对未来的新开始。请你记住，你内在的神性会一直都在那里，支持着你，指引着你，它会带领你走向更加自由、更加和谐，并且充满爱的丰盛生活。感恩，祝福你，下次见，拜拜。